哲瀚来到舞台上。哇塞，刚刚真的是算是粉丝福利时间了，也是满足了四位心中想要实现的在云巅之上之外的一些关于演戏的小心愿，对不对？ OK， 那刚刚四位虽然每一轮这个分手都失败，但是也算是成功的解锁了我们的挑战，这是我们的第一轮挑战，剧中剧挑战成功。 OK， 谢谢。好，那接下来呢就要开始我们的第二轮挑战了，因为我们其实每一轮都跟你们剧里的故事有关。哎，珊珊在说些什么？好了，我们其实每一轮都跟你们剧里面的故事有关，还有一个就是在剧里面你们常常会玩的一个游戏叫做真心话大冒险。那我们今天在现场也来呈现一下真心话大冒险这个游戏好不好？因为我看到你们以前就是在戏里面大家 party 的时候会坐在一起玩这个游戏嘛，也是这个游戏让唐怼怼跟简溪有了第一个那个隔着纸的吻。 OK， 那今天我们现场也是特别准备了一个真心话大冒险的轮盘，有请我们的工作人员呈上我们的云巅之上专属定制真心话大冒险轮盘。OK， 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要玩的第二轮挑战了，我们每一个人来转一次来解锁其中的一项，或者是真心话或者是大冒险的挑战任务。那这个任务有可能是针对你的，也有可能是针对其他三位的，就要看你们会抽到的是整你们自己的游戏还是整别人的游戏了，好不好？来，我们谁先来？不是你早接我来吧，你离得近是吧？我听到了你的理由，简单粗暴的理由，离得近的先来。 OK， 来，你先转第一下我们米热。你这个劲儿也太大了吧，转这么久都没停。哦，停下来了。那这个是什么呢？你先不能偷看了。张哲瀚邀请一位女粉丝现场还原黑骑士风度，说情话真告白，如果笑场还得重来。这个是你抽到了一个整别人的，这轮放过你，但不一定哦，后面他们说不定抽到整你的，因为我们都是混的。张哲瀚，今天我的粉丝福利很好啊。选一位粉丝好了，刚刚还有想要互动的粉丝，我就选那个举灯牌的，举一晚上也累了。举灯牌的这位粉丝，辛苦的举了这么久灯牌，你的福利时间到了 ，Come on come on， 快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我们哲瀚要对你进行真情告白，因为刚刚一直是你在台下举着灯牌对哲瀚进行告白嘛，你要想一下要对他说什么，这个就没有词了，就纯凭你自己发挥，想说什么说什么。你的版本的深情告白，有，刚刚都告白了一次，刚告白了一次，还是说你这次想选男粉丝？OK， 来，我们话筒需要。还是走得蛮不急的，还专门要找个上台口踱步上来。来，怎么称呼？愕然。愕然，小然对吧？小然。好，那我们往前一步，哲瀚往前一步。好，我们准备一下音乐哦，开始张哲瀚版黑骑士深情告白。相信我，外面那些不好的事情、不好的话，你都不要去听，只需要乖乖待在我身边，好吗？好。遇到什么危险，遇到了什么问题，都交给我，你只需要站在我身后，我会为你遮风挡雨。
演完了马上就想走的那种，一秒都不在台上多待，腿都抖了。哎，你真的很好，敷脸摸头纱，背后环抱，然后握手牵手，怎么样嘛？现在内心站不稳，站不稳了。那要不要到台下去休息一下？好，谢谢谢谢谢谢，来我们，谢谢谢谢，来。哲瀚，哎，你们都好会撩啊！你是临时想到的吗？啊？你是临时想到的吗？这种即兴，即兴信口信信手拈来，就这么甜。所以生活当中是一个这么撩的人吗？生活当中还好吧？还好。这生活当中就比较稍微闷一点。闷一点。不像戏里面会稍微活泼一些。那刚刚信手拈来？不是因为，这个我觉得。演过一些感情戏啊，对，演员的积累，对不对？对对对。OK OK， 好，来，谢谢谢谢哲瀚，那不然第二个就你来吧，你来转盘，看你会不会把在这里收到的还给米热。哦，看一下，我已经做了，跟我应该没什么关系，我来撕吧。你希望是类似是整到谁？我觉得我好像大概知道里面有个平板支撑90秒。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这个是袁姗姗的真心话考题。哦，现实中的袁姗姗更喜欢唐飞还是柯洛，为什么呢？爱我还是他？这是同样的问题啊。袁更喜欢唐飞还是柯洛？就是现实生活中的你。现实生活的我，喜欢柯洛的暖，唐飞的好玩。柯洛的暖。唐飞的好玩，然后米热一直在旁边眼巴巴的看着。那月乐，米热的特质有没有月乐身上的特质会吸引到你？就是月乐这个角色，好雅，好雅，每个月打20000块钱到账上。OK OK OK， 好。那刚刚其实哲瀚你自己都提到了，平板支撑那个。但没有抽出来啊。那你想要完成吗？今天我们这个发布会就是实现你们所有人的心愿。如果你想要完成的话，我估计我也做不了。我们这个也是有指定性的，这个大冒险。我觉得应该是大家一起来玩比较有意思。大家一起来玩，你猜这个大冒险本来的题面是什么？我手上是有的。这个题面指的是，就是刚刚整理的那个人，让他完成90秒的平板支撑。那不行，90秒太短了，太短了。什么？太短了。你们是朋友吗？90秒太短了。李若今天都准备穿那个衣服来了，他肯定不只想做90秒。好，米热米热，来来来，你张主任自己都提出了，我没办法啊，对不对？跟他一起做呗。你跟他一起做。对啊。这样不好，输了很丢人啊。你自己提的。那我们一起来，我们这不要太多，我们就60秒，发布会时长也是不太够。珊姐一起来吧。好呀好呀好呀。珊姐裙子可能不太方便，她因为她是马甲线女王。但是马甲线女王平板车也还蛮高级的。那很厉害很厉害，因为据我所知。来，我们今天，但是我们现场只有2个垫子了。你跟米热来 PK 一下，或是请粉丝也 OK。你想把福利给粉丝还是怎样？我想把这个机会给珊姐。珊姐是不方便，珊姐穿了自己做的高跟鞋了。你不愿意替我吗？那当然。OK， 那两位，那哲瀚替平板支撑。好好，张哲瀚，你真的自己挖坑给自己跳，哎，硬要提出来。中午吃的有点多。来，我给你们拿一下，我给你们拿一下，需要拿一下吗？我们现场一起，我们工作人员也拿来计一下时。我们现场也可以，所有的粉丝朋友们一起帮忙计时一下，好不好？好久没练了，没有关系，没有关系。
OK， 三十、二十九、二十八、二十七，珊珊，珊珊好坏哦，珊珊还去戳他一下，很帅啊。没有在抖的，你们都好谦虚哦，还在卖萌是什么意思？把手托腮，还开始卖萌了。好了好了，时间到，差不多差不多差不多 ，OK OK OK OK， 来谢谢谢谢两位，我们工作人员收一下我们的瑜伽垫，工作人员收一下瑜伽垫，来话筒还给两位。很棒啊，你们刚刚都很谦虚，刚刚我真的就是珊珊，其实因为珊珊没有做嘛，但是我知道你平常一直在运动健身，你来点评一下好了。我真的我压上去其实劲儿还挺大的，他竟然能坚持。你刚刚真的是整个膝盖都压上去了。对，真的。嗯，很棒，而且他顺手卖了个萌。对，双手托腮。哲瀚也是啊，哲瀚一说我不行，我好久没练了，然后一抖都不抖，都这样了。哎呀，不行不行不行，其实我很强。因为我平时健身，但是很少练这个动作练得比较少，所以我也不太清楚自己能坚持多久。很棒了，很棒了，来，我们再一点掌声给四位，好不好？OK， 那刚刚呢，已经有两位进行了我们冒险的转盘的轮盘，接下来珊珊，好不好？掉了一个，掉的那个吧，就掉的那个吧，正好转到的也是这个。陈小袁珊珊选一位粉丝现场傲娇九连拍，选一位粉丝傲娇，对，选一位粉丝，一人选一位，可以，一人选一位，我们一起上台，那是四个人一块，四个人一起，一人选一个，四个人一起哈，四个人一起吧，好吧，来，我们珊珊的粉丝选一位。今天福利太好了吧，你们爱奇艺 VIP 会员们，你们真的福利超棒的。举灯牌的吧，好，来，陈晓选一位。就近吧，看哪个靠近一点，近一点的随便上来一个，随便来一个，随便来一个，那就看你们谁第一个上来谁来。来，我们前面这样飞了看不见那位女生，我们上来好不好？两位来到舞台上，傲娇九连拍，补好妆了吗？都要拍照喽。两位哦，上来一位男粉丝，哎，怎么你还想站中间啊？